悠悠地望细雨歌唱。他叫做括號，可注釋說明，我到時候不必作聲。一雙雙一對對的括號，讓詞句可補充說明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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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形象似一線分隔天與地，誰直要位處正中央。當你用破折號注釋說明，落到時候必須作聲。中央加一線叫破折號，說話時候可轉變話題。春天裏花正開，蝶兒共舞。秋天裏葉兒落雁鳥南飛。分開復句裏並列句子，排列對稱有分號做到。荷塘上小蝌蚪，加上小圓球，凝望兩岸對稱景致。似個分隔的記號，令文句的意思分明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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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